欢迎收看今天新闻报。首先带您看到，因为受凤凰台风外围环流马台安溪集水区降雨影响，10号航管便道水位上涨，已达便道封闭行动值。为维护用路人安全，公路局东区养护工程分局花莲公务段已于10号6点半起封闭。而经过昨晚整夜大雨，11号早上整个临时便道已完全被滚滚泥水淹没，已看不到便道。对此，凤林警方表示，由于水势过大淹没便道，不确定便道是否遭冲毁，并提醒民众切勿接近观看。台风豪雨造成灾情不定，用路人请走替代道路以策安全。南韩天王 GD 权志龙是男团 BigBang 的队长，睽违7年以 solo 歌手身份重返歌坛，但他曾无辜卷入毒品案。近日坦言，当时面对的压力和不实谣言让他感到无助，甚至考虑过退出演艺圈。而 GD 在近日播出的孙石熙的提问门3谈话节目中，首次公开谈及自己在2023年无辜卷入毒品案的心路历程。由于已故韩星李善均的毒品案 ，GD 在未有任何犯罪证据的情况下，遭受了大量舆论的攻击。当时正值休息期的他，难为自己发声，缺乏表达的管道。他表示：“我真的很挫折，一度心想我还要回归吗？要不就退圈当个普通人。”然而，随着时间的推移 ，GD 意识到自己并未犯错，最终选择坚持下去。尽管最终证明了清白 ，GD 仍然耗费了数月的时间走出那段阴霾。凤凰台风持续接近，中央气象署11号上午8点半发布海上、陆上警报。因台风路径南偏，陆上警戒范围扩大为台南、高雄、屏东、台东、恒春半岛，而目前已减弱为轻度台风。另外，台九线417.5公里处11号发生一起车祸事故，小客车与货车疑似因天雨路滑失控发生碰撞，目前仅剩单线通行，而详细事故原因仍待厘清。警方提醒，这几天雨势持续，山区道路湿滑，视线不佳，行经弯道与下坡路段务必减速慢行，保持安全距离，以免憾事发生。中央气象署已发布海上、陆上警报，陆上警戒范围扩大为台南、高雄、屏东、台东、恒春半岛，但已减弱为轻度台风。而暴风圈最快11号晚上到12号清晨出陆，中心预估周3下午到傍晚通过南部陆地。凤凰台风稍早强度减弱，且暴风圈略微缩小，中心目前在鹅銮鼻西南方海面，向北东转东北移动，而暴风圈正逐渐进入台湾南方近海，对台南、高雄、屏东、台东、恒春半岛将构成威胁。预计此台风强度有持续减弱，且暴风圈也有缩小的趋势。以上是今天的今天新闻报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下次再会。